忘记告诉你一件事哦，小小声哦，不要跟人家讲。喂，你是嚟？喂，开工咯，开工咯！喂，唔系约开九点几嘅咩？咁早嘅？早啲嚟啦，影你啊！嚟嚟嚟嚟嚟嚟，介绍我靓嘢俾你。嚟，欢迎光临。嚟，欢迎光临。嚟入嚟。呢个就系我们一路来要推荐，给你知道买。累的床怎样舒服 ？OK， 比较我哋用一个比较舒服的方式嚟帮你展示我哋嘅 mattress， 我哋嘅鹅毛枕头、鹅绒枕头。来 ，come on，come on， 嚟 ，OK。咁首先啦，瞓觉前梗系要除个眼镜啦，除咗除衫啦，唔容许嘅，即系镜头前面，如果唔系我都想除嘅。OK， 睇到冇？嚟，大家嚟感受下。感受下 ，OK？ 我再重複幾次啊，拜拜！你哋有睇我 video 噶，重複幾次啊。當依個時候 ，OK，OK，brother， 你翻嚟嘅時候，你個頭啊，全部啲壓力啊，聚喺頭嗰度，你啲壓力全部集中在你的頭部那邊。像這個時候咧，一定要靠這種很舒服的枕頭去支撐着你。OK， 現在給你們看。正确的睡觉方法 ，OK， 将他的压力全部慢慢散发去你的肩膀那边，然后肩膀那边刚好这个 pocket spring 的 mattress 能够支撑着你，这样你就很舒服了。明明啊，你明明个姐嘞嘞，来再讲啊，在你们的压力啊，在这边舒服了之外，就慢慢散发了，散发去到臀部。然后臀部，你的屁股肉那么多，又可以支撑到你，这个时候是你们最舒服的时候。然后最后的 step 就去到你们的，去住你们的腰那边了，那腰是吐气吐上来的地方，这边啊，这边啊，然后 pocket spring 它就是有这个功能，能够支撑到刚刚好，所以这个时候。你已经慢慢要沉睡的时候了，的状态，这已经要开始了，明白没？来，记住啊，床重要，枕头也很重要。我可以跟你说，我们一个好的枕头占了你的睡眠的40%，床。60%，床好睡，枕头不好睡，浪费你的钱，一定要二合一，二合一啦，记得啊，啊，一定要记住啊，瞓觉前都记住，做工前都要记住 ，OK， 翻嚟嘅时候都要记住，一定要记住，因为呢样嘢呢个资讯太重要啦，太重要，太过重要了，记住啊，不要忘记啊，来，再跟你们介绍一下，来，你看他们的车先。它的波浪看到吗？它的波浪看到了波浪啊！买 mattress 不需要买到16寸、17寸的，不需要的。OK， 根本没有睡到那弹簧的功能，明白不？你们明白不？因为啊，一度的 spring 系咪？你咁样瞓落去系咪？你就啱我支撑住你成个人的重量，呢个时候系你最舒服的时候，明白不？系你最舒服的。OK， 你再睇下成条嘅 D 浪。带俾你有咩感觉？有咩 feel？ 有咩 feel？ 你哋有咩 feel？ 一定有 feel 噶啦，一定我有 feel。呢个咩 feel 咧 ？OK， 呢个就系当初你啱啱识你老婆同埋识你老公嘅嗰个一见钟情嘅 feel 啦。咁你有去 feel 嘅时候咧，再加上我帮你推荐，你瞓得又健康，呢个时候吓，你嘅家庭幸福就喺一刻。在一張床開始了
你们不要忘记哦。My mattress， 你们的顾虑我帮你想了，你们的顾虑我帮你想。你们顾虑什么呢？你跟我说，怎样保家啦？怎样送货啦？问题来了怎么办呢？来了啦，对对对对，哈、啊，对吗？这个是你们一路来都有的人，十个 maybe 有五个会发生的，很多后面不愉快了，你不必担心哦。来，带你看，来 ，come on， 因为你今天是买一个老牌子回家，看到吗 ？Remain 老牌子，老牌子回家 ，OK？ 为什么这样讲呢？为什么？它一定有它的原因的。第一，我们是全码性 ，OK， 全C码，没有 charge 你任何收费，你只是买一条低浪的，它的 offer 价钱只是一个价钱 ，OK， 一个价钱，然后我全C码，全C码免邮费送到你府上，这样你们一定会到刚才我又讲回刚才的话题了，你们遇到什么呢？成啊！OK， 送货刚才讲了嘛，你们别担心，我们 Dreamland 的罗里会送到你的家 ，OK，offline、okay? 那边送到你的门口、你的房间去，所以你们不必担心，好不好 ？OK， 成的问题也不必担心，为什么要这样讲呢？因为我们都有十年保家，保家什么呢？成啊，成了 ，OK， 然后它的线条脱线了。我们都有保家，你的顾虑我们已经替你着想，整个配套想到边边给你们了，所以为什么我一直强调你买得很安心，我卖得又很放心 OK， 通常啊成的他的次数很多很多，这个是小弟一点点的tips 啊，为什么这样讲，来注意啊注意啊，很多讲啊，我第一年睡的时候非常爽，第二年有点厌倦，第三年就开始讨厌，为什么感觉不一样 ？OK， 这个如果是 mattress 有成的话，我们有保家，但是另外一个问题啊，你们的下面这个支撑的 box 要特别注意啊，要特别注意。不要买那种100块以下的啦，坦白说你的 mattress 买了千多两千块回到去放便宜的，它的板久了沉了你又看不到，所以它的 mattress 它就跟着沉，我不能讲全部啦，然后我讲回我们小时候 OK， 我们小时候爸爸妈妈哪里有买床脚们，买条底浪放上去罢了，对对，便宜的，但是那条底浪是特别耐的，你们有感觉到吗？起码这个是我本身的经历，因为下面地上永远是平的，永远是平的，底浪你放上去就没有事，原理一模一样 ，OK。下面这个底弯，它的 box，OK，、okay? 一定要耐用，一定要耐用，它就能保护你上面那个 mattress， 保护 mattress 的底层。像你的 mattress 睡下去一年两年三年四年五年六年都是那么舒服，好不好？为什么市场上那么多 OK 的 material OK 那么多，我有时会不会令到你很头痛，为什么我们一直推荐这种 pocket spring？因为它真的非常平衡，平衡着什么呢？我们躺下去，第一个，它首先散发你的热气，然后减低你的压力，它会很平均啊，你整个背后 ，OK， 它的压力哦，跟你散发它完，在这个时候，你就感觉到你的睡意开始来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已经感觉到整身很舒服了，所以我一直强调。条 mattress 它的功能就会令到你非常非常舒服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忘记告诉你一件事哦，小小声哦，不要跟人家讲。这个布啊，你躺下去，它就有散热的功能，
这个时候呢，是每个人迫不及待最喜欢的，因为上面这层布它太舒服了，太柔软了，重点它不热。